是未来的你，还记得第一次摸到棒球的兴奋，第一次戴上手套的雀跃，第一次把球轰出墙外的爽快，第一次享受全场为你欢呼的震撼，这些第一次你都还记得吗？上了场就拿出态度，每一球都毫不保留，不去强求，因为该有的就会来，享受当下吧，每一步都要更进步，记得你的初衷，记得那股打球可以给你的快乐。蒋志贤，未来的你，什么都别想，放胆去闯。